那这60多岁的女性按430，2月22日从台湾前往澳洲旅游。那3月24日自澳洲前往日本。那4月9日起反复出现发烧、咳嗽、呕吐的症状。那我们今天有新增3例的确诊个案，那都是境外移入。那分别为60多岁的女性按430，30多岁的女性及40多岁的男性。那这60多岁的女性按430，2月22日从台湾前往澳洲旅游。那3月24日自澳洲前往日本。那4月9日起反复出现发烧、咳嗽、呕吐的症状。4月30日返国入境时主动告知曾有症状，所以在机场检疫人员采检通报，那今天确诊。那按431、432是一对的夫妻。那2月11日到山内加尔工作，并陆续于4月26、27日出现倦怠及咳嗽等症状。那两人5月1日返国入境时，因仍有咳嗽的症状，由机场检疫人员采检通报。那他同行的还有2位小孩。那因为2位小孩本来是他们一起的亲密的接触者，所以也就采检。那2位都是阴性，所以由他家人带回去就跟他父母稍微的分开，那回家做居家隔离。那从到今天我们大概432人确诊，那324人解除隔离。